9月20日下午，有网友爆料称，在摆渡车上偶遇霍建华，很是激动。该网友写道：“今天在摆渡车上偶遇了霍霍和连哥，偷拍了3张照片，很激动。照片中能够看到霍建华头戴黑色鸭舌帽，嘴戴口罩，上身穿黑色 T 恤，下身穿一条蓝色牛仔裤，手中拉一行李箱。身边经纪人戴黑色鸭舌帽，穿白色 T 恤和黑色裤子，两人一起出行。霍建华的再度出现让粉丝们激动不已，不少网友看到后纷纷评论道：终于出动了，我的天，好久没见了，真帅，即便戴口罩依然能够看到他的帅气。8月28日下午，林心如在个人社交平台分享一张和小伙伴合影并配文：今天就这样过了，热血沸腾的滨海公路，不就是农历7月7号吗？这里的蓝色大海没有传说。看来自从生下爱女之后，林心如霍建华的感情也像老夫老妻一般细水长流了。林心如晒与小伙伴海边合影，林心如身穿白色运动背心，外套深蓝色夹克，妆容淡雅，笑容灿烂，和小伙伴一起比心的林心如少女范十足，